金店小镇融合一刀捅死无辜路人吴康仁爆炸了。新北市新店区日前发生一起随机杀人案，23岁王姓直播主因为与新婚妻子吵架，竟情绪失控，持生鱼片刀一刀捅死正在等姐姐下班的33岁无辜路人。33岁的林姓男子冷血行径引公愤，连金钟视帝吴康仁也看不下去，在脸书 PO 文写下：“天啊啊啊，非常爆炸。”无法说话，情绪很复杂。点，吴康仁在脸书直言情绪复杂，称他看了新闻报道真的很难过，抱歉。令人遗憾的消息，原来我也是个人而已，对于情绪始终容易被牵动而感到负面。虽然吴康仁并未指出是哪则报道，但网友了然于心，纷纷气愤留言，又拿思觉失调来避罪，该死，不过在路边等待姐姐下班，就这样莫名的失去生命，那画面真的会流泪，真的超级难过。难道台湾的法律真的只有保护坏人吗？23岁王姓直播主拥有俊俏外形，只因为与妻子吵架，竟持刀下车捅死路边等姐姐下班的林姓机车骑士，冷血行径引公愤，脸书 IG 也被纷纷起底，发现他自诩为小镇融合，还自称有解构性人格，手臂内侧有不少伤疤，疑似多次自残。但稍早王楠的脸书已关闭， IG 也转成私人账号。吴康仁过去在经典电视剧《我们与恶的距离》饰演人权律师王赦，剧中的他出身贫寒，长大后决心协助弱势。他并不反对死刑，但坚决捍卫程序正义，认为法治国家必须仔细剖析罪犯的动机和成因，才能依法律程序将其处死，而不是为了消除群众的愤怒骤然行刑。